有关于女神雕像呢，其实在新石器时代晚期就已经广泛的在欧亚大陆上出现了，但是只不过非常可惜，咱们中国始终没有发现女性崇拜塑像。那它的出现呢，震惊了海内外考古界。从它的整体面部轮廓来看呢，已经和当时的这个人种特征是十分符合的了。下方的这个女神庙在距今5000至5500年左右的时候呢，是一种半地穴式建筑，它一半在地上，一半在地下。地表的部分主要是一种草木建筑结构，但后来它地表的部分全部被大火烧没了，难寻踪迹，所以现在保留的只有它地下0.8到地下1米的一个地下穴深度。而这个女神头像摆放的位置，就是当时真品头像出土时的位置了。专家用碳14也曾测过，在中间最宽的这一条长廊正下方，现在还掩埋着6到7尊的泥塑人物像，是呈真人的等比例和到3倍比例大小不等来建造的。考古专家推测，这个女神庙的存在呢，应该是供少部分地位比较尊贵的领导者来进行朝拜祭祀的一个地方。